下一场专题演讲，我们请英国里斯大学传播研究所蔡敏业研究员为我们进行第二场专题演讲。我有什么故事？为什么要对外说故事？跨科技教育及传播的整合与实践。我们欢迎蔡敏业研究员。今天我的讲题是我有什么故事？为什么要对外说故事？那这个题目真正的核心呢，其实是在反思跨科技教育和传播的整合与实践。首先，我想我需要对我的题目做一点解释。首先就是我要想解释一下我所谓的故事是什么意思。在这里倒不是提说每个人心里头可能都有想要写一本小说或者是一本自传这样的构想。那当然我们不需要排除这样的构想，甚至需要鼓励这样的想法。不过在此时此刻我真正关心的毕竟是大家所从事的这个计划或者是课程里面，你从这里面所得到的一个观点，或者是你对这个计划或者是课程的观察。这个观察可能是对人事物地各方面的观察，你的专业知识，你具体的经验，或者是你各种感想或者感动等等。那么我所谓的说故事呢，自然也就不是说就一定要站在这个讲台上跟大家说一个什么事情这样的一个动作。当然，其实我们刚刚从2场演讲中已经知道，说本身其实就是沟通最重要、最直接的一个管道。所以这个是非常重要的。那也所以这个科学融入跨科技计划，在未来这1年内，像陈老师说的，会积极的推动一系列的短讲跟工作坊。但是我在这里所说的说故事呢，是指在说话之外，可能以更多元的形式因为每个人的风格都不一样，你的资源也不同。那所以可能有的人会想要透过文字的写作啦、影像的制作。声音的录制，举办活动或者是策划展览等等，来对外传达或者是分享故事。换句话说，我所谓的对外说故事，其实我指的就是一种跨科技传播。因为你的受众来源不一，每个人的背景都不一样，所以其实你要把你的故事说得清楚，说得动人，那首先你就必须对你的受众有某一个程度的认识跟了解。那在准备你的故事的过程当中，你也需要对你故事的素材融会贯通，这样才能够真正的达到旁征博引，然后把你的故事有效的传达出去。这也就是说，不管是对外说故事还是跨科技传播，都不是一种讲的都不是一种自言自语的过程它应该是创作者跟受众之间的一种沟通和对话。那今天因为活动流程的关系安排，所以今天早上我们重点是在为什么对外说故事的这个部分。那我们就是想要跟大家一起探讨传播对跨科技教育的重要性跟可行性。那么下午呢，我们会进入实作的工作坊，希望能够透过分组互动的这个模式，跟大家一起来发想，就是您所从事的这个跨科技教育计划或者是课程里面，到底有哪些故事可能已经在萌芽，可以说些什么故事，可以怎么样来说这些故事。那我会举一个实际的案例，做说明，其实就是给大家一个可能的，就是发想的一个步骤。但是没有一件事情是绝对的标准，就一定要这样进行。但是透过这个案例，希望能够稍微让这个概念更清晰一点，然后同时也可以看到这样的发想过程呢，可能可以达到什么样的效果。OK， 好，那为什么对外说故事呢？传播对跨科技教育到底有什么重要性跟可行性？著名的比较宗教学家 Karen Armstrong， 他在他的研究里面就指出大多数的古文化呢，其实都确认了人类的思考、语言的发展和知识的累积是透过2种途径，也就是古希腊人所说的 mythos 跟 logos。
翻译成中文就是神话和理性。这两种途径之间并没有孰优孰劣的问题，彼此呢也没有冲突，而是互补的。因为这两个途径，它们是各自运作在人类心智的不同领域。理性帮助我们进行逻辑思考、判断分析、归纳整理，乃至于发明创造，使我们能够控制乃至于改善外界的环境。所以理性是人类生存最重要的一个元素。那也因此呢，现在的教育设计基本上主要是架构在理性学习的这个基础上面。但是理性其实是有极限的，因为在人类的心智活动里面，有很多的意念跟经验，往往是会超出我们理性概念所能够去想象的那个范围，能够掌握的范围。那这个时候呢，就会进入到所谓神话的这个领域。不过在科学发达的今天的人，就现代人对神话的这个定义，已经跟古时候产生了很大的差别。有的人呢，甚至会把神话当成是一种迷信，或者是一种幻想，或者是不切实际的空谈。不过古希腊人所谓的神话，其实是指人类最原始的一种心理状态，也就是潜意识。潜意识领域的感知跟心灵活动，帮助我们在这个复杂、令人迷惑的世界里面，可以用各种不同的方式活得更加富有创造力和想象力。那么，既然所谓神话或者是潜意识这样的一个领域是超越我们理性逻辑之外的这个心智领域哈，那我们又应该怎么样在这个潜意识领域里面思考、学习，累积我们的智慧呢？答案说难很难，但其实也不是那么的遥不可及。我有没有可能在这里有一个灯？因为我看得不太清楚。其实如果可以那拿麦克风，对，就是有没有那个，就是不用麦克风，因为手上拿这些不方便。这样讲可以吗？可以。OK， 这样可以的话，其实就 OK。首先哈，神话仰赖故事的创造。故事呢，不见得是一定要真实发生过的事情，它常常其实在某一个意义上，它可能是不断重复发生的。同时，神话是需要对外传述的。翻译成白话文，其实就是我在这里要讲的所谓的说故事。那说故事跟听故事的人，都有可能在神话一而再、再而三的讲述过程当中，达到某一种启示。也所以我们发现，人类似乎与生俱来就有一种对外说故事跟听故事的这种渴望跟需求。所以你会发现很多小朋友呢，把同一个故事已经听到几乎是滚瓜烂熟了，他还是会很喜欢一听再听，因为从听故事跟说故事当中所得到的那种启发，可以满足我们在潜意识领域里面的一种学习的本能。而如果把对外说故事转换成现代术语，其实便是一种传播的行为。神话领域的心智学习跟成长，通常是透过不断的、专注的操作跟练习来的，同时也透过不断的、专注的操作跟练习，才能真正的获得。比方说，我们不太可能光是凭着读通了行车手册就变成一个驾车高手，也很少有人能够光是靠去寄送什么乐理啦、食谱或者是舞步，就学会了弹琴、做饭或者是跳芭蕾舞。很多游戏规则，比方说像大富翁，你如果光是用听的或是用读的，简直是复杂无比，好像很艰深。但是你其实只要实际的去玩了，你就会
会发现那些规则、那些游戏规则其实都很顺理成章。所以尽管你一开始可能半信半疑，但是经过了孜孜不倦的努力以后，却可以达到始料未及的效果。比方说，你可能发现你跳得比别人更高，而且姿态非常优雅，或者你居然可以唱出从来不曾想象过的悠扬乐声，有如天籁。我们常常并不真正知道自己到底是怎么做得到的，因为属于神话领域的那个原始心智，能够跳跃我们理性逻辑的意识层面，直接指挥着我们的身体，让我们在不知不觉间学习超越了自己认知的极限。此外，在潜意识领域里面的学习活动，也往往能够带给我们无可言喻的喜悦。比方说，音乐家很可能在自己的演奏里面浑然忘我，滑雪选手也可能在速度的快感当中，瞬间体会到自己雪橇跟周遭的世界达到了某一种天人合一。正因为这样，科学人文跨科技计划强调做中学的原理。那我认为呢，在推行面向宽广的跨科技教育的时候，也有必要透过理性，也就是意识，以及神话，也就是潜意识的这个双重途径，来融合跨科技传播跟教育，在这两个不同的心智的领域里面双管齐下，同时深化跟充实我们的思考和学习效果，并且在无形中加强学习的乐趣。在今天这个专业分工日益精细的时代里，传播是实践跨科技教育不可或缺的一环。英国的一个基因学家叫做 Steve Jones， 他就说，今天整个科学领域的结构是建立在传播之上的。他以费马的最后定理作为例子，指出法国数学家费马在17世纪找到了一个绝妙的数学证明，但是他没有告诉任何人，只有在页边笔记里面注明说，这里的空白太小了，不够我写下。结果后人经过了3个多世纪的苦思，才终于由英国数学家法尔斯跟他的学生泰勒，在1995年发表了他们的证明，解开了费马的谜题。可见，无论是多么伟大的发明，如果没有对外解释跟说明，就有点像是被埋藏在地底深处的宝石。所以我们有必要把传播的艺术融入科学发展跟跨科技教育里面，而学习对外说故事，便是帮助我们挖掘各种智慧宝藏的秘诀之一。英国广播公司简称 BBC， 跟开放大学，也就是 Open University， 他们的合作是就我所知融合了跨科技教育跟传播的成功实例。他们长达40多年的合作关系，并不是一成不变的，而是经过了不停的磨合、沟通跟实践，才有了今天的成绩。在他们早期的合作阶段里面，传播被当成是推广教育的辅助工具，所以就这两者的伙伴关系来说， BBC 过去的主要职责，主要是在帮助 Open University 制作课程所需要的一些语音教材，然后利用 BBC 某一个频道半夜里或者是周末一大早的时间，在播出这些课程，供 Open University 学生收看学习。这也就是说，早期所谓的整合教育跟传播资源，基本上仍然是着眼在传统的学习方式，集中在理性逻辑的这个意识层面，偏重教具跟教学方法的设计。不过，虽然这样的一个合作模式有相当的局限，开放大学对传播媒体的重视，还有他们对 BBC 传播专家之间的这个互动，长期的互动，无疑还是提升了 Open University 课程设计的一个品质跟技巧，发展出了一套很严谨而且相当活泼的课程规划跟设计流程，达到对教学方法与传播
播形式不断的开发与创新。随着时代的变迁，大众传播工具日新月异 ，BBC 和开放大学的伙伴关系也做出了相应的调整。首先，开放大学今天已经不再仰赖 BBC 来帮他们制播课程所需要的影音教材了。这一类的影音教材都是由开放大学本身的教学团队来主导。当学生们注册以后，学生所收到的课程教材多半都会包含各种相关的文字教科书、图像、影音素材等等，所以学生可以根据个人的需求，随时阅读资料、观赏影片，而不必受限于电视台的播出时间表。另外一方面，当 BBC 不再需要针对开放大学的这个特定对象来制作教学的节目以后，它和 Open University 的合作便可以开始朝潜意识层面的这个启发来着手，并且把传播对象扩大到整个社会阶层，而不是仅仅限于 Open University 的学生。开放大学把他们现在的这个合作模式称为学习旅程，也就是透过 BBC 在黄金时段播出的合制节目，引发民众对某一个议题或是某一个领域的关注、想象跟好奇心。节目结束以后，有意愿的人自然就可以透过电脑网络去取得更一步的资料。那 BBC 的每一个节目呢，都一定会有一个节目网站，只是不同的节目网站深浅不一，有的只是一页的网页这样子而已，但是有的节目资料就会比较详实。那只要是 BBC 跟 Open University 合作的那个节目，它的网站就是特别丰富的。那我在这里就想要举一个例子，给大家做一个参考，来解释这个所谓学习旅程。BBC 在2011年，制播了一个生态纪录片，叫做《冰冻星球》（Frozen Planet）。这是一个5年的合作计划，合作单位包括 Open University， 除了 BBC 主导之外，有开放大学，另外还有好几个跨国的广播机构共同合作。那这个节目呢，到目前为止是号称 BBC 所有的科学性电视节目当中收视率最高的。那因为它的这个牵涉到自然生态、环境科学以及气候变迁的这方面的探讨，所以播出之后，在全球各地其实引发了非常大的回响。那从一个教育家的角度来看，从 Open University 的角度来看，你引发各界的回响，引发大家的兴趣，这其实只是学习旅程的起点，就是你激发这个兴趣，让很多人对这个议题感到兴趣了，那这是你学习的开始。所以如果你只停在这边，对教育的这个观点来说是非常可惜的。所以你接下来下一步做的问题。那所以我先想跟大家分享一个就是冰冻星球的这样一个2分钟的短片，就是给大家一个 taste， 看看这个节目是什么样子。是吗？在播放。
这个纪录片一共有7集，好看不得了，所以其实真的很值得观赏。那 OK， 我刚刚讲到，所以 BBC 的每个节目它都会有网站。那做出了这么好的节目之后，可能很多人都会上它的网站。那只要是它跟 Open University 合作的节目，它的网站都一定会有连接带到 Open University 的网站。所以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所以设定你是因为 BBC 的这个节目，开始对南北极的这个生态跟环境产生一些兴趣。所以这是 BBC 为这个 Frozen Planet 冰冻星球所做的节目网站。那这里面其实就有很多的资料可以下载啦，然后更进一步的一些短片啦、访问等等。那因为它的合作单位非常的多，所以你看这里就有非常多的连接。那因为它 Open University 它合作的一个很重要的学术机构，所以在这里就有 Open University 的连接。那 Open University 在我们这个跨科技教育里面，我想其实应该是蛮重要的一个可以参考的对象，所以我们现在带到 Open University 网站上面去。所以相应的，你看，开放大学也替冰冻星球做了一个他自己的网站。那当初在合作拍片的时候呢，开放大学的科学家，就是专门研究两极生态的科学家，有跟 BBC 的团队一起到北极去，待了很长一段时间。所以他除了做自己研究之外，他也介入了拍片的这样的一个行动。所以科学家自己呢，也对拍片跟他的专业本身有观点、有观察、有他的经验、有他的知识跟他的感动。所以他在这个网站上面其实就有放上很多他自己的一些研究的论文，或者是他的感想，他进行了其他的短片的拍摄，或是声音的录制等等。所以这是有兴趣的人都可以去观赏的。那在这里，其实我想跟大家再分享一下。那刚刚提到开放大学所有的课程，其实都是由他们的这个课程团队，在一个很到严谨的机制下面，制作开发出来的。所以同时呢，在这个冰冻星球，他们的课程团队呢，也跟科学家一起合作，就有做了这个，其实很多的资料啊。那这个特别的资料其实是有关一个3D 的互动的地图。所以，假设你对两极产生了兴趣，你可以进到这个地图里面。那我在这里不要下载哈，但是你就可以看，其实你可以呢，从这里就可以，比方说你可以观看这个冰块迁徙的路线，或者是你要看从1790年到现在这个两极地势地形的变化，因为这个气候变迁的关系。那另外还有一个很有趣的是，在这里也另外拍了一个小短片，专门讲南极磷虾。南极磷虾呢是一种非常就是虾子嘛哈，但是呢它其实是有关两极水域在这个食物链里面扮演非常关键性的角色。所以可以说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值得研究的科学课题。但是你想象，如果只是就是针对这样一个题目，你要做推广，或者是你要让大家知道这样的研究，事实上可能是非常非常狭窄的。所以从这个传播资源来说，可能不见得会有那么多的人觉得这是一个值得去对外推广这样的题目。但是当你因为这个 Frozen Planet 的节目吸引到很多的人的时候，他们自动上网来，就有可能会因为这样去接触这个课题。所以他就在这个一个小短片，很短的一个小短片里面，其实就可以跟你介绍有关南极磷虾的这个研究实况，怎么样研究，为什么研究这个东西，这样的一个就是像这样的不断的延伸出去。所以假设你对两极生态，从这些免费的非常广泛的资讯，你都觉得还收集的不够。真的对两极的环境科学产生了极度的兴趣之后，你甚至于还可以成为 这个 Open University 的学生，因为课程团队就是科学家啊，
就针对这一个题目，它其实也设计了一个正式的课程，所以你就可以注册去正式的上课。从一个一般观众的身份升格成为开放大学正式的学生，真正的进入有关自然生态或者是两极环境科学这样的领域。那这也就是所谓的学习旅程了哈，由浅入深，从一般观众挑起兴趣，到最后慢慢收集，然后真的成为一个有关这方面科学教育的这个学生的这样一个很完整的延展跟设计。那基本上，英国在跨科技教育跟传播这方面的融合跟实践除了开放大学跟 BBC 的合作，已经有了令人称羡的具体成果之外，其他的大学、博物馆、基金会跟研究团体等等，也都有纷纷走出各自的框架，寻求跨界传思的趋势，以其发挥更高的社会影响力。而他们所做出来的这个完整的配套措施，像我们刚刚讲的这个学习旅程的这个构想跟设计，从制度面一直到内容层面的这整个所有的配合，那我觉得这是国内在推动跨科技教育的这个努力的时候，不妨借鉴英国经验的原因之一。所以我在这里跟大家分享。